为了借由普里建教活动，让民众走入普里建教文化的世界，普里镇公所办理普里教好，一同去教友活动，并且结合在地业者推出建教相关文创商品，配合活动的举办，只要完成镇长粉专相关任务，就能够抽奖换取精美的礼品。县议员陈怡君表示，透过文化结合创意，也更能够表现地方的特色，进而能够让地方发展更为热络。过来就是讲哦，有一寡纪念商品哦，比如讲哦，像咱的土角棒啦吼，也是讲咱做一个相关的杯垫啦吼，啊，也是讲咱这个手提袋啊吼，等等。啊，我感觉讲这些文创商品吼，真重要，就是讲当观光客来加咱保利吼，会用买到咱的文创商品，登记出呢，无形当中就是加咱的保利吼，对外行销出去吼。县议员林芳宇肯定公所以及埔里各界的用心，在建教期间举办一系列精彩活动，让埔里镇120周年的建教更加精彩。在这里也要感谢我们公所的用心，还有以及埔里各个社团团队，在教好又教座的这段建教期间，都做了蛮多的事情啊，也有蛮多的活动系列活动啊，一一的展开。希望说大家的共同努力之下，能够把我们的这一个建教的祈福活动做好来。县议员叶仁创表示，今年建教活动结合文创来推广，也展现不同以往的宗教文化风格。也邀请民众趁着建教期间，也能够来埔里走走，感受埔里建教文化之美。那镇公所其实真的非常辛苦哈，我想这整一年来哈，从规划、从发想到执行哈，耗尽了很多人力跟心力，为了就是把这一次120周年的建教，把它举办到一个最淋漓尽致的一个完美的状态哈。那我还是在这边哈，来邀请我们南投县的所有的朋友们哈，趁这个机会哈，赶快来埔里走一走、看一看哈。我想这个丰富的传统的文化，真的非常的难能可贵。县议员黄世芳表示，随着时代的进步，宗教盛事其实可以结合文创等方面来推广，也肯定公所的用心，让今年的建教活动更具特色。那除了埔里镇举办百年这个好教哈，埔里镇公所来延伸出教好又教座的文创商品，我想这个不同的时代、不同的东西产物哈，我想这个因应新时代哈，让埔里镇公所创造出新的这个文创商品，能让埔里镇有不同的一个面貌出来。副议长潘一全肯定公所以及埔里各界为了埔里建教活动齐心努力的付出，也欢迎乡亲们有时间也能够来到埔里镇，除了感受传统建教文化之外，也可以透过不同文创的周边产品，感受文化创新的活力。记者陈伟一埔里采访报道。